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程毅当发腮脸演上古装美男，高颜值被打回原形，演技再好也拉垮。沉寂了好久的电影界，今年简直是神仙打架，好的电影频频卖座，几十亿元票房轻松拿下。如此好的成绩，也让电视剧燃起了信心，一部接一部的上映，可惜却播一部扑一部。我的人间烟火上映27天，靠着一己之力成功拿下了豆瓣低分3.5分的低分。要知道，即便是被誉为烂片的《消失的她》，也有6.4分的评分。主演杨洋更是被吐槽的一丝不挂，在这个暑期引来了全民热潮。周迅主演的《不完美受害人》开播前也是好评如潮，开播第1集悬念就拉满，受伤害的女孩、神秘报案人、各方利益的撕扯、企业、媒体、律师、警方各自的冲突立场，故事讲的悬念迭起，观众不禁感慨，终于在满屏的古偶仙侠、甜宠等题材之外，找到一部对眼睛友好、能看下去的新剧了。可惜也是雷声大雨点小，越到后面故事越来越拖沓无逻辑，2、3集讲一个故事，让许多观众纷纷弃剧。程毅、陈都灵主演的古装悬疑剧《莲花楼》发展势头也很猛。作为少有的古装悬疑剧，这部剧没有那么多花里胡哨的服化道，节奏紧凑但又不失细节，武打运镜剧制作精良，片子色调淡泊清朗，探案过程又层层波斯抽检，意想不到的作案过程和凶手、探案之间穿插江湖恩怨，看得让人欲罢不能，不禁让人感叹，武侠、悬疑终于有点不一样的了。这样一部制作精良的好剧，观众自然不会辜负。开播3天热度飙升，讨论多达1万多条，超2万人想看。不仅收视率爆棚，观众的好评也是数不胜数。2集一个案子，剧情、节奏、演技都不错，武侠味也还算过得去，希望后面也保持这个水准。看完几集《莲花楼》，感觉像回到了小时候看武侠剧的那种感觉，热血江湖好久不见了，郭虎开窍了，这节奏这质感对味了。趁着热度，我也打开《莲花楼》浅看了几集，发现这部剧和以往的悬疑剧还真不一样。开局便奉上东海大战，打戏燃爆，案子悬疑感拉满，许多吓人的镜头竟然也拍了出来。没有古偶磨皮美颜大滤镜，也没有千篇一律的流水线配音，看的是神清气爽，孤傲无双，精彩绝艳，似顾门主李相宜，江湖侠客大智若愚，扮猪吃老虎里莲花，一个快意恩仇的武侠世界就这样展现在观众眼前。可惜这样一部高质量的武侠剧仍然有着不小的瑕疵。男主角陈毅开播以来，观众对他的讨论最多的就是他的台词怎么了？沉香如屑时期的程毅说话讲台词字字有力，清晰的吐字也让人心生好感。可惜这部剧中的他讲话气血不足，基本上连嘴皮子都不怎么动，有气无力的发音，嘴里仿佛含着东西，不看字幕几乎听不清在说什么。玉秋霜说成玉秋栓，玩娘子，斩门，甚至连曾舜晞的台词和戏份表现力要优于程毅，更有甚至吐槽程毅的原声一股子公公味道。另一个铺天盖地的吐槽便是程毅的脸怎么了？琉璃里的程毅，星眉剑目，下颌线条凌厉，偏偏少年郎的模样一下跃然纸上，演出了男主的苏感和帅气，一副美男子的形象，却又柔弱易扑倒。古装美男天花板的称呼也打了出去，但这种美感终究依赖于妆造，一旦服化到不给力，就变成了莲花楼里的样子，侧脸扁平的下颌几乎和脖子连在一起了。当然，最大的问题还是程毅发腮了。
发腮过后的程毅，两颊圆润不已，还撞脸李晨。剧情里程毅吐血的场面也让观众纷纷吐槽吐得很丑。精修图里的程毅，肩宽窄腰，风度翩翩的模样，也算得上古装美男。但一到戏里就原形毕露，观众不禁感叹，程毅演技还不如琉璃时期，面瘫不说台词还特差。男主颜值不行，剧情也拖沓。打着古装武侠悬疑剧的名头，许多观众希望能够在这部剧里体验到精彩的打戏场面，但奈何水平有限，只能够靠五毛特效来凑。动作戏各种晃眼的运镜，慢动作的老毛病又犯了。凡事都怕对比，如今的打戏和以前的打戏比起来，简直是灾难现场。以前的打戏拳拳到肉，演员也多少有点功夫在身上。小鱼儿与花无缺里，谢霆锋一把扇子玩得炉火纯青，动作行云流水，没有虚拟的慢动作，而是实打实的手上的功夫。宝莲灯里，二郎神杨戬的扮演者焦恩俊演起来打戏来，动作酣畅淋漓，飞檐走壁不在话下，宛如一个真正的武侠高手走进了世人眼中。楚留香传奇里的张志尧，一袭白衣，温润如玉，但动作戏却果敢利落，一刀下去就是快意恩仇。一个纷繁复杂、武林高手群聚的江湖便刻画在眼前。这种实打实的动作戏，不是如今那些慢动作镜头或特效能够比拟的，观众也更能够带入进去。可惜在如今泛流量的时代，这些肯下苦功夫练打戏的武打演员们，却比不上那些露脸就有无数机会的流量小生。而武侠剧想要做到真正让观众喜欢，真实的动作戏必不可少。这些老演员也给流量明星们上了一课，金杯口碑不如观众的口碑。